白萝卜的清热化痰功效。在中医理论中，白萝卜性凉味甘，具有清热解毒、化痰止咳的作用。它尤其适合用于感冒、咳嗽和喉咙疼痛的食疗，能有效减轻这些症状。中医认为，白萝卜不仅可以清热化痰，还有消积止咳的作用。当感冒、咳嗽时，白萝卜可作为食疗的一部分，帮助缓解症状，舒缓呼吸道的不适。白萝卜的清热化痰功效来自于其所含的多种活性成分，其性凉特性能清除体内的热邪，特别适合在夏季或因热邪引起的病症中使用。以下是白萝卜在清热化痰方面的具体作用。一、化痰止咳。白萝卜中的挥发油成分和酶类物质具有良好的化痰作用，这些成分能够分解痰液，促使痰液排出体外，从而缓解咳嗽症状。对于由于热邪引起的咳嗽，特别是痰稠难咳的情况，白萝卜可以有效帮助化解。二、消积止咳。白萝卜不仅能化痰，还有助于消除食积引起的咳嗽。食积导致的咳嗽多半有胸闷、腹胀等症状，白萝卜能帮助消化，促进胃肠蠕动，从而缓解这些症状。此外，它还能消除呼吸道中的炎症，减少喉咙不适感。三、清热解毒。白萝卜具有清热解毒的作用，这在中医中被认为能帮助降低体内过高的热气。当身体内部的热气积聚，食用白萝卜能帮助清除这些过多的热气，从而缓解相应的不适感。四、增强免疫力。白萝卜富含维生素 C 和多种抗氧化物质，这些成分有助于增强免疫系统，抵抗病菌感染。在感冒初期或季节性变换时，适量食用白萝卜能提高身体的免疫力，有效预防感冒等疾病。总之，白萝卜是一种天然的清热化痰良品，对于呼吸道疾病的缓解具有显著的效果。无论是作为日常膳食的一部分，还是作为食疗的辅助食材，白萝卜都能提供多重健康益处。白萝卜好比白衣天使，浑身都是宝，具有预防疾病的多重功效，对人类的健康保护举足轻重。它能促进消化、清热化痰、消水肿、增强免疫力、抗细菌、抗流感、抗癌防癌、利尿排毒、降血压和促进代谢。这是上天赋予白萝卜的丰富天然成分，使其肩负起白衣使命，扮演着人间天然良药的角色。我们应感恩造物主的恩典，以及自然界所有百草的自然疗效，珍惜自然资源带给我们的福分。古人充分利用自然界的百草资源，将其应用于饮食、医疗、育疗和美容等方面，以达到保健养生的目的。这些智慧和经验不仅反映了古人对上天的敬畏和对自然的深刻理解，也为我们现代人提供了有价值的参考和启示。古人认为药补不如食补，食补不如神补，强调饮食对于养生的重要性。食物中的营养成分可以更有效地滋补身体，他们把上天赋予给人类众多的疗愈身心的天然力量作为珍宝，积极用来预防各种症状的发生。欢迎查看本频道中的播放列表栏目 Playlists， 或者点开以下文字区的链接做更多了解。古人更注重培养心灵和精神层面的修养，通过冥想、静坐、养神等方法，保持内心的宁静和平衡，可以获得更深层次的养生效果。精神疗法，身心灵平衡的健康之道。精神疗法是一种全方位的健脑健身活动，透过自然体验、艺术创作、社交互动与静心修养，帮助我们舒缓压力、安定心神、提升生活品质。这些活动不仅能促进大脑活力，还能调节情绪，使身心灵达到和谐状态。自然疗愈，回归大地的宁静，赏花踏青，漫步在花草树木间，感受四季更迭，让大自然的气息洗涤身心。观海望远，凝视海浪起伏，聆听潮声，让心灵沉淀，感受无边的宁静。园艺种植，透过栽种花草或种植蔬果，体验生命成长的喜悦，培养耐心与专注力。艺术与创作，开启心灵的自由。抒情奇画书法、绘画、音乐、棋艺皆能陶冶性情，让人沉浸于当下，放松身心。摄影录影，透过镜头捕捉美好时刻，发掘生活中的诗意与感动。烹饪美食，创造色香味俱全的料理，不仅能享受美味，也能带来成就感与幸福感。与家人共同参与家务，简单的家务劳动如打扫、整理，不仅能改善家庭环境，也有助于家人之间的互动与情感联系。家庭成员共同完成家务，有助于增进彼此的亲密感。
在生活的琐事中找回共鸣与支持，改变生活环境与心情，偶尔更换生活环境，如重新布置房间，改变居住环境，运动与修养，强健体魄，安定心神。体育运动慢跑、瑜伽、太极等运动可释放压力，促进脑内啡分泌，提升愉悦感。传统武术透过内外兼修的武术锻炼，培养专注力与身心稳定性。冥想静坐深度放松，调息养神，使内心平静，增强自我觉察力。社交与交流，心灵的互动与支持。好友相聚与朋友分享时光，心灵交流，与可信赖的亲友倾诉内心烦闷，释放情绪，减少内心压抑。变换环境，调整心境。旅行探索远离熟悉的环境，走进新的世界，开拓视野，放松心情。三位一体的健康哲学，古人讲求身心灵的和谐统一，认为真正的健康来自内外兼修。透过精神疗法，我们能在繁忙的生活中找到内心的平衡，让身心得到充分的修养与成长，将这些养生智慧融入日常。在这个快节奏的现代社会，我们的身体、心灵和环境都面临着各种挑战，我们常常不自觉地承受着不纯洁环境所带来的压力，例如不健康的饮食、不当或过度混合使用不明药物，以及精神压力对健康造成的威胁。中华大地历经5000年的文化传承，深植于儒、释、道的养生智慧，为我们提供了宝贵的启示。古人凭借这些智慧，结合自然界的百草力量与精神疗法，与天地和谐共存，孕育出无穷的养生之道。我们都熟知古人深信预防胜于治疗的道理，他们明白通过遵循适合自己体质的饮食和生活方式，可以预防疾病，保持健康。正如古语所言，药补不如食补，食补不如神补。这不仅强调饮食在养生中的关键作用，更突出了精神层面的修养。古人透过冥想、静坐、养神等精神疗法，保持内心的平衡与宁静，从而达到身心灵三位一体的健康境界。药字的结构正是古人智慧的结晶，由草和乐组成，象征草本植物与精神疗效的结合。草代表草药的自然疗效，调和人体阴阳，增强自愈能力，而乐则体现精神健康的重要性。古人深知情志对身体健康的影响，这一字形也反映了天人合一的宇宙观，强调人与自然环境和谐共生的重要性。健康自然美频道一起与大家探讨自然与养生观，解开久远的风尘记忆，回归中华传统养生文化，通过百草的神奇食疗来预防各种各样的疾病发生。大家可以参阅本频道的播放列表，或点击下方的链接了解更多，将古人的养生智慧融入到现代生活中，学习古代先贤的智慧，感恩大自然的恩赐，善用百草与食疗，和回归身心灵的原初与和谐。古人注重身心灵三位一体的健康，除了借助饮食和运动等保健方法，以修身养性为重心。他们遵循宇宙天人合一的规律，融合身心灵的和谐，以达到身体的阴阳平衡。乐观心态有助于气血的良性运行，以平和的心态面对外界的挑战，减少焦虑与烦恼。健康的精神状态是身体健康的基石。将中华文化养生之道融入现实生活中，真正的活出健康自然美。